欢迎收看台湾十架电视台，我是 Debra， 我是 David， 活着为要敬拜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你今天敬拜神了吗？每一天以祷告、以敬拜来到神的面前，开启我们每一天，我们的灵、我们的心需要被神的爱触摸。每一天我们的灵需要更多更多的祷告来寻求神的面。现在我们就一起以敬拜来到神的面前，告诉神说，主啊，今天我需要你。祷告，因为我渺小，祷告，因为我知道我需要，明了你心意对我重要，祷告已假装不了，祷告因为你的爱我需要，你关怀我走过的你都明白，有些事我只想要对你说，知道你为我擦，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，主耶稣，今天我为你活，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，你恩典够知道我需要，明了你心意对我重要，祷告已假装不些事，我只想要对你说，因你比任何人都爱我，痛苦从眼中流下，我知道你为我擦，在早晨我也
谢是我只想要对你说，因你比任何人都爱我，痛苦中眼中流下，我知道你为我擦，在早晨我也有些事我只想对耶稣说，因我知道你比任何人都爱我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让我们今天就以祷告来寻求主的面，把你假装不了的情绪，把你现在所有的心情，把你生命所需要的帮助，来到神的面前祷告，求主将今天你所需要的力量赐给你，求主将你生命当中所需要爱和勇气都赐给你，因为他说他的恩典永远够我们用。再一次以祷告，以敬拜来向他倾心吐意。祷告，因为我渺小，祷告，因为我知道我需明了你心意对我重要，祷告已假装不了，祷告因为你的爱我需要，你关怀走过的你都明白，有些事我只想要对你说，因你比任何人都爱我，痛苦中眼中
笑祷告，因为我知道我需要明了你心意对我重要，祷告已假装不了，祷告因为你的爱我需要，你关怀我走过的你都明白，有些事我只想今天我要来到主耶稣，来到他的面前，告诉他不仅只是今天我要为他而活，并且全然感谢他将一切所需要的力量天天的赐给我们，不住的感谢，
因他有数不尽的恩典。让我们全然来到他的面前，歌颂他的大能，歌颂他的慈爱，歌颂他的作为。主耶稣，我要赞美你，我要赞美你，直到永永远远。我要一心来称谢你。我要一心称谢你，在主身面前歌颂你。我要向你圣殿下拜，为你慈爱和诚实称赞你名。我要一心称谢你，在主神面前歌颂你。我要向你大有荣耀。
我很喜欢在圣经里面以赛亚里面所写的一段经文，在以赛亚书53:10-11，耶和华却定义将他压伤，使他受痛苦，耶和华以他为赎罪祭，他必看见后裔，并且延长年日，耶和华所喜悦的事必在他手中亨通，他必看见自己劳苦的功效，便心满意足。每次我看到圣经，每每看到这里的时候，都会让我非常非常的感动。这一位爱我的耶稣基督，不仅在十字架受到极大的痛苦，并且经历许许多多的鞭伤，这么荣耀却这么谦卑的耶稣，当他付上这么大的痛苦的时候，他却用一句话，他却用一句话抚平了他所做的一切。他说他看见自己劳苦的功效，便心满意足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不知道你是不是也一样被这一句话感动呢？让我们再一次的来献上我们的感恩，来献上我们的感谢，谢谢耶稣十字架的爱。谦卑的君王，荣耀的君王，你甘心卑微顺服，舍命在十字架上。心甘愿，
愿我永永远远能够在天父的宝座前唱歌跳舞敬拜他，愿这十架的爱穿透你我的心，永永远远感谢赞美这一位爱我们的神。谢谢你今天跟着我们一起敬拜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收看，拜拜。